我们的烤羊排马上要熟了，再刷个酱。哥，石鱼上来了，这食欲谁也憋不住。对，快捞吧，快捞吧。我的也上来了，马上就可以吃了，滋滋冒油呢。嗯、烤羊排上桌。嗯。我们的羔羊烤羊排再撒上这个蘸料、调料，味道肯定没吃了。嗯。来，弟弟，我快等五及那个。嗯。 哎呀，来吧，弟弟。嗯。嗯有点烫。嗯。这味道可真没劲。嗯。嗯。 嗯，哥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。哇！哥，这羊排烤的外焦里嫩呐、啊，羔羊排就是嫩，怎么吃都行，中餐、啊、烤啊都可以。嗯，嗯，哇，嘎，啥都不味道，哥，这味道直接上高速了。 真正的草原羔羊就是草原上溜达吃草，吃个五到六到八个月，嗯，嗯，然后就是肉特别鲜嫩，嗯，怎么吃都行，嗯。